怎么不吃白的？我更喜欢吃红的，我觉得更解辣，更有芭乐味儿，更有芭乐味儿，然后更加的那什么。纯香辣口的，干香吧，拍1发3，拍2发6，拍10给1，宝宝。是的，大家如果爱吃辣的话，可以放一冲。这些酸宝下单，咱家没有任何腥味异味啊！你要是平时想吃爪呀、牛排有机腥味，不用担心，咱家没有腥味。有任何腥味异味，酸了、臭了、坏了都可以大家售后的。宝宝芭乐不能总吃了，宝宝。芭乐我就已经吃了3个了。对的，因为芭乐饱腹感会强一点啊。大家如果平时想管理呀，可以吃，你到时候连籽儿一块吃，饱腹感强，咱不用吃多少饭。就给大家举着吧，这个的话，芭乐很好吃，可以尝一尝。因为芭乐吃的太快了。纯香辣口的干香辣的鸡脚，大家如果爱吃辣的话，可以放一冲放心中。首选微辣大众辣，很新鲜吧？都是 Q 弹的爪，大家如果对爪品质有要求的，可以尝一尝。皇冠西蒙山上个电视吃过2个，正宗油锅小鸡爪。感觉能吃1罐鸡爪，宝宝感觉去掉，我能吃2罐鸡爪，宝宝。你少说这1罐，那1罐你替我吃了吧？因为每天就是播很久，所以它爪吃的还蛮多的。大家如果爱吃辣的话，可以。微辣和中辣哪个好吃？微辣好吃，宝宝。我个人更偏向于微辣，宝宝，因为我不能吃中辣。因为中辣火鸡面还蛮辣的，你要是。是啊，我感受宝宝。你帮我吃了，下单了哈，好嘞。看姐吃的都不辣，自己买回来吃的，为了好了，因为我已经适应这个辣度了，宝宝，我都吃了700多罐的微辣了，宝宝，你想什么概念？明天元旦能回家1天，那还蛮好的。像我们都没有假期的，自己干。你要是觉得辣的话，就撇辣椒面吃啊，就好很多。谢谢这一包下单啊。有假期。油锅的爪多，和质性价比高，大家如果爱吃辣的话，可以尝放一冲放心。首选微辣大众辣。你拍的中辣可以的。可以的。能吃什么辣拍什么辣。主要我俩比较菜，所以我俩一直吃的都是微辣。是的。超级新鲜哦，新鲜的马尾鸡。没事儿，姐这个晚上不播啊，宝。吃微辣吧，我们吃的也是微辣，微辣多好啊！我微辣吃着很舒服，宝宝。就吃饱下单啊。宝宝，中辣有挑战性，微辣吃的很舒服。你看你想吃哪个？对。主播上班做直播，你选哪一个？姐不是没选吗？姐不都坐着呢吗？这点包吃的啊。我跟你讲啊，我跟你们说一句很实在的话啊，做直播永远只能是副业，能明白这个问题吗？如果你一旦把这个直播当做主业，把所有的希望都放在直播上了之后，你整个人会很 emo， 很焦虑，宝宝。所以说不要把所有的希望放在直播上面，宝宝，这是一个最不明智的选择，我觉得是这样的，宝宝，因为你会陷入到一种内耗里面，宝宝，你会很不开心的。你看我现在，因为我工作多呀，哪怕我今天直播做不好没关系，我现在还有实体店可以给我赚米子，是不是？我实体店要是今天干的不好，
那我不还有第三个工作吗？做团队，我团队我哐哐多进几个人，